兄弟们好，我是狂暴哥啊。这次我们看一下更新了个什么东西啊？龙舟更新了个粽子啊，粽子里面就翻倍啊。等一下我们找个打看啊，找个打看。然后今天也出了一个新的明斗士，好像啊，出了一个新的明斗士，这个是冥王啊，其他的应该都没有什么变化啊。反正这次这个龙舟我们把它打看啊，里面的粽子翻倍，这个是什么样一个情况？这次主要是更新一个龙舟啊，更新了一个明斗士，对，其他的没有啊，其他没有，所以这次更新，这次的端午活动算正常啊，没什么大的更新，所以它这个爆率倍率估计应该不会有太大的变动，应该是正常啊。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龙舟啊，加倍的，我看一下，哎，怎么金色的硬币都看不见了？你看3条跑道都没有一个金色的金币，金币没有了，翻倍又是随机触发的，那这个倍数就是偏低了，对吧？那这个倍数就偏低了。就算是第一的话，我这个倍数才7000多倍，7000多倍除掉4的话才1000多倍，我第1名才1000多倍，像这样才多少倍？这样才多少倍？这样是1000也是，这样是5000多1000多倍啊，反正不超过2000倍。那他这次改的就是金币变少了，出现了一个加倍的粽子，但是加倍的粽子不是那么好触发的。总体来说，这个倍数应该是改偏低了。然后我们这个大天使，大天使，看一下，哎呀，这个蛋糕被他搞下了。千万不要是财神啦！这个蛋糕千万不要是财神，别人打到蛋糕财神比自己破产都难受，对吧？还好是星星啊，还好是星星。看一下这个能不能把它拿下来啊？能不能拿下来，兄弟，给个面子，拿下来，给个面子，漂亮。看一下啊，这个圣天使从上次周一更新之后，感觉觉醒还是挺多的啊。就周一之前的那一次更新了都没有觉醒，但是上周一开始，应该是上周一，哎，这周一啊，这周一开始。还没上周一，这周一开始这个觉醒还是挺多的啊。今天才周5，我以为今天已经是下一个周一了。好，觉醒了，漂亮！觉醒就是1万，哎，觉醒是24000倍吗？哎，24000倍吧，忘记，2万多倍。16000倍，这么少的呀？整个22000倍，22000倍，4.9，4.9，好，翻倍，翻了个倍，可以，7万多倍不倍？啥？这啥？他刚是说万亿吗？不是这个，这个音效我真的是。好难听哦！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音效好难听哦！你还不如叫我去录。这个音效，这100万亿好听多了嘛，对吧？100万亿的音效好听多了嘛。啊，所以这次更新它最大的更新是出了一个这个万亿的音效。你还不如说万岁，万岁万岁万岁。万亿，那如果达到10万亿，他会说什么？
就比如说我们之前是100万亿、1000万亿，对吧？现在是万万亿，那达到10万万亿，他会说10万万亿，是这样子吗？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人达到过？就是10万万亿，他会怎么说？我看一下这期能不能达到一个10万万亿啊？看他怎么说啊？万万亿听着不好听呀，没有100万亿那种感觉呀。不是，他为什么不能直接把100万亿的音效改一下，把前面的100万亿改成万万亿，这样就好了。总觉得差一点什么。好，兄弟们觉得呢？这次这个万万亿更新的怎么样？我总觉得差点什么。还是我因为对他有成见了，所以就觉得他这个更新不好听，还是他真的不好听？兄弟们觉得怎么样？这次更新这个万万亿，等一下我们这个看一下能不能觉醒，再听一次啊！我们再听一次，这刚刚还是我第一次听到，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觉醒，能觉醒又能听到，好，又能听一个啊，又能听一个万万亿啊！我们看一下。这个能给多少倍？4啊，这个可以，这个不要乘4就行了，其他3个都还可以，不要停在啊，不会4了，要么就24，要么就20。好，可以，然后把后面那个彩蛋要把它冰冻住啊，彩蛋冰冻住，34000倍。那我们一起听一下这个万万亿啊，听一下万万亿，还是觉得怪怪的，是我还不习惯它吗？可能还不习惯它，反正总觉得怪怪的。那个音效没有100万亿那个好听吧？或许是先入为主的一个那个，所以看看兄弟们怎么说啊？兄弟们说好不好听？他这个万万亿听起来，算了，可能是发音的问题也有关系吧。可能100可能听起来会舒服一点，万可能听起来就闷一点。100我们这个说起来可能就轻，这个声音可能就好听一点啊。万可能这个字发音不好发。然后我们这彩蛋，哎，漂亮，乘4，乘2，然后我们这10万万亿还是达不到，再来一个子龙，没了，那就是2万多，又是一个万万亿，哎，这个星座能乘到4倍的，这个星座还能乘到4倍的，我以为最多乘个3倍，还能乘到4倍，又一个万万亿。哎，这个不是万万亿吗？这不是也是万万亿吗？所以它这个万万亿音效是怎么回事？是要到5万亿以上吗？因为前面有一个是4万吧，4万也有那是多少以上？4万除以4万倍，它是万倍才有吗？按倍率的话。等一下，我们再打看，4万倍有，7万倍有，4万万亿有，7万万亿有，1万万亿没有。我们看一下它那个点在哪里，大概率不会是随机触发，这种应该是不会随机触发的，它可能有一条线在那里，多少以上，比如说2万万亿以上，或者3万万亿以上，或者4万万亿以上啊，应该有一条线在那里。我们大家看一下，如果是4万万亿以上的话，那就是除以倍率突破4的话，那就是万倍它就触发万万亿啊。所以等一下看一下，我也不知道它这个触发的这个线在哪里。那这样子的话，这次的这个金币的这个倍率应该不会差太多啊。我们群昨天的
最低的一个内部消耗的一个金币的比例是0.16，已经到1比0.16了啊，是82兆1300，哎，82兆1300，对，82兆1300的比例大概在0.16的样子啊，内部消耗的这个比例。所以我们外面的这个比例估计也会下调啊，也会下调，反正0.2几吧，应该0.2几，不会太高。很多人昨天跟我说，还说有些商人他还是3比2比的在出然后回收呢就1比1.5比这样回收。我就搞不懂你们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啊！你3笔拿过来，你上分了1.5笔给他拿回去，你这就亏一半了嘛。就比如说你100兆拿过来，你得打到200兆才回本，对吧？100兆拿过来，打到200兆才回本，打到200多兆你才能赚那么一点点。我搞不懂你们在想什么？你这样的号都要去租啊？这样的号怎么会要去租呢？对不对？3笔拿过来啊，你要打到，我不知道说什么，反正玩这个游戏的人都是傻子，我跟你们说，没有一个是正常的人。这个游戏你就只能奔着玩去，你如果想，这个也没有2万，所以2.2万亿它也是没有营销的啊。如果你想在这个游戏里赚到钱的话，我跟你说，你不如直接去澳门、去拉斯维加斯还简单一点，估计赚的可能性还比较大。这个游戏它本身它就是系统，它就是站在商人的那一边。为什么这么说？因为你100兆，你打到破产快还是打到200兆快？你要这样想。那你拿到肯定会破产的嘛？你觉得你100兆现在达到200兆有多难？对吧？你如果娱乐的话，你就没变，你就说我没想着赚钱。那你没想着赚钱，你没必要去拿这么高比例的。你直接去拿娱乐号不回收的，多好呢？对不对？自己玩的时间又多一点，对吧？你想啊，你100兆，你按这个比例去拿，3笔的比例去拿，100兆要3万，对吧？当然你们可能租的金币是低的金币，少的金币，其实是一样的。你100兆，你得3万，你得上到200兆，你才能回本。如果亏一点就几千，亏一点就几千，对不对？你拿娱乐号100兆，现在是2500，好，你算，你自己算啊，100兆2500，而且现在很多商人已经推出什么了，就是1个小时300，随便你打，我100兆的号给你，1个小时300，你随便打，对吧？变成现在都已经有自助餐了，兄弟们，你还非要去点那种高价的菜干嘛？所以我有时候很不理解你们到底在想什么我很不理解你们在想什么。反正这个金币的倍率，这个比例肯定会往下走，肯定会往下走的。你们已经在这个游戏里投进多少进去，我之前说过，千万不要后悔，然后说我想把里面赚一点回来。你想在这个游戏里赚钱，除非你去做商人，其他的你一概没意义。所以我说我最讨厌商人是为什么？这个游戏开发途友这个公司，它没问题，它这个更新游戏、维护游戏，让我们玩，我们花点进去，问题不大，正常，这是正常的。但是他商人赚的这么多，我就觉得有点过分。你娱乐好没关系，正常啊。你说你现在还是2比3比，我就觉得不正常，对不对？
你0点几比娱乐号没关系，你3比2比还这样子，这不就坑人吗？对不对？所以有时候我觉得我这些话说出去都是得罪人的，但是我不说，我又觉得我心里过意不去，因为有兄弟跟我反馈了，我就得把这个事情说出去，对吧？而且现在有一部分的商人怎么样呢？赚不到钱了，他就开始骗了。当然我不知道这种商人是正规的商人，还是说那些打擦边的商人，就是本身他就怀着骗的一个心态去就是会有这种你上分了他就直接回收走，但是你钱已经给他了或者你给他钱了，他就直接消失了，拉黑了，你又没办法，你又拿他没办法，一点办法都没有。就算你知道他的身份证号，你知道他的家庭住址又怎么样？你为几千块你要过去找他吗？对吧？而且你去报叔叔也没用，你几千他也没办法帮你弄，而且这种算是民事的，民事的也只能自己想办法，所以你就一点办法都没有。一旦被骗了就被骗了，一点办法都没有。所以我的意思是，尽量去找娱乐号，不要去找那些高比例的，一被骗多难受。你说娱乐号问题不大我花个几百几千买一个教训也没事所以大家一定要聪明聪明一点。像昨天我看评论区有个兄弟说，狂暴哥，你上次那个彩票的事情怎么样了？彩票的事情怎么样了？几千块，对吧？那他逃了，然后虽然我有他的身份证，我有他的家庭住址，一系列的都有，那又怎么样？对不对？我们为了这几千去他家找他吗？也不现实呀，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子，跑了就跑了嘛，对吧？没人会为了这几千去大费周章的去做这个做那个所以我就跟兄弟们说，聪明一点聪明一点，不要想在这个游戏里赚钱，不可能的，100%赚不到钱，就这么简单。你就娱乐一下就好了，想赚钱去自己认真的去上班去工作，很快就能把钱赚回来的不要想说走捷径，所有赚钱快的走捷径的都是，你知道吧，都是触犯那个，你懂吧？所以不要想着赚快钱，赚不到的我们脚踏实地过好每一天很重要，好吧？所以我这里就顺便提一下，因为有兄弟跟我反映这些事情，好几个兄弟跟我说这几天被骗了，好几个，我就今天顺便说一下当然我也不能说是哪些人怎么样说多了也没意思，反正大家知道就行知道就行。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剑圣这个剑圣能不能觉醒一下成仙成魔刚刚我们那个2.4的没有万亿的这个播报2.4的没有4点多的有，所以它应该在2.5到3之间，它可能是哪个点，或者2.5播报，或者3播报，或者4播报，大概这几个点这个播报还得找。你说你播报万亿，你说1万亿，它不是万亿吗？它也是万亿对吧？这个也搞不懂他这个到底是怎么想的。我们现在还是努力看能不能达到个10万亿。如果他万亿有一个坎的话，10万亿他估计也得有一个坎，没准也得到20几万或者30几万。目前我看到目前兄弟们达到最高的40万亿没到，我没看过40万亿以上的这个金币一炮，最高是39万6，有好几个兄弟达到39万6
万亿，哎，是这样子啊。哎呀，人都说的乱七八糟的。对，40万的就40兆，算40兆，还没见到过，最高就39.6。兄弟们打到最高金币是多少？像39.6万呢，它就是多少倍啊？39.6万除以2.2，39.6万除以2.2，18万倍啊！18万倍，目前是最高。我昨天群里看有个兄弟截了一个图发群里，然后呢，那有几个呢在别人的这个视频下面说我啊，说我怎么样，然后呢，我让他们我说你们点进他们的头像看一下啊，我说你点进他们头像看一下，肯定是商人啊。然后他们说你看破不要说破，你天天把这个金币的这个比例往下压，那商人怎么活嘛？其实有时候很多新号啊，他会特地搞个新号，有些人呢直接用自己的号，以前都在我评论区下面带节奏，现在呢不在我评论区下面带节奏，那就去别人评论区下面，你知道吧？去别人的评论区下面就说我怎么样不好，其实我都无所谓了，我这2年多我已经习惯了啊，反正不管怎么做总会有质疑的人啊，但是我相信，哎，等一下我们看一下这个有没有1万亿，这个有，那它大概这个在2.5万亿啊，它这个点估计在2.5的万亿啊，所以很多人的这个，特别是我一直说我不喜欢商人，然后我一直想要把这个价格往下压啊，然后呢，那一批商人肯定就会看我很不爽，然后呢就到处抹黑，其实我都无所谓的。然后我那些兄弟们看到也都是一笑而过啊，只要真的是一直有坚持看我视频的啊，就是当然那些新的粉丝啊，或者说偶尔看一下我视频的，可能不是很了解我啊，只要是一直有看我视频的，特别是那些看了2年的那些，其实说实在的，别人怎么样说对我其实都是没有影响的，他们也不会去相信说啊我是怎么样啊，我对这些呢也还好，也没有太在意啊，习惯了。一开始其实我刚做这个游戏的时候，就是很多的质疑，那时候是黑粉比真正的粉丝多，刚开始做的时候，所有的人都在骂我。跟你说，那时候的评论区10条有9条在骂我，知道吧？一部分的人骂我什么呢？骂我去在推广这个游戏啊，而且有一部分的人觉得我在逆向的就反向推广这个游戏啊。你看这个闹钟又出来，到现在才早上6点钟啊。一些人呢说我反向在逆向操作啊，推广这个游戏。然后有一些人呢在骂什么呢？说我你怎么知道这个游戏就会这么吃那个这么需要花这么多钱呢？啊，怎么样？就说我在污蔑啊，反正各种都有。那时候就是10个评论有9个在骂我啊。后来呢，慢慢的越来越少。之前有一些骂得特别狠的呢，都过来跟我说，狂暴哥，我以前误会你了啊，骂得特别狠的，到后面就过来，他说，哎呀，你之前说的我还不相信，现在我终于信了啊，后悔你听太迟了啊，早知道我那时候就应该相信你。后来呢，慢慢的啊，就慢慢的，比如说10条评论有5条啊，一半，好的坏的，后来呢就10条评论就1条差的这样子。然后那1条差的呢，还会被别人骂啊，所以呢，到后面呢，我也跟兄弟们说了，我说，如果有黑粉
什么的，在我评论区下面说我怎么不好呢？你们也不要去理会他啊，让他自己说就好了。然后呢，后面呢，慢慢大家都不理他们了，他们说着，好像也没有东西可以说了啊，因为都没人理他们啊。然后就慢慢的，我的评论区基本上就是，现在你像现在100-200条评论，基本上也不会有一条说，哎，黄波哥怎么样不好的啊。好像他们也，我是从来不会去删评论的啊，就是说他说坏了，说我不好，我也不会去删他的，我会放那里给我不管的。有时候有些兄弟会骂他怎么样，我就说不需要骂啊，不需要动他。然后呢，你看现在100-200条评论也不会有1-2条不好啊，不会。然后呢，他们呢渐渐就转移目标了，因为在我评论区下面看到都是大部分是我的粉丝嘛，所以他说我不好没用，他就去别人的评论区下面说他们，知道吧？然后说我怎么不好，其实无所谓了，反正相信我的还是会相信我，不相信我的怎么说啊也是不相信我啊，我倒是无所谓，一笑而过，对吧？你像最早之前我全部用自己的号出视频，出了1年多，对吧？1年半的时间。然后呢，之前看的那些兄弟肯定就都知道我是这样子一个操作方法，1年多的时间。然后呢，后面呢，我就是兄弟们给我号出视频，我就适当的给他们发红包，对吧？适当的给他们发红包。然后后面这个适当的发红包之后呢，我发现，有些人就钻这个漏洞，自己有一点金币就拿过来，我就给他钱，因为有时候上分了，我也是要给他们发红包的，啊，上分了我也给他们发红包，都是需要的。然后呢，发现很多人开始不是粉丝的都开始钻这个漏洞了，我就停止了这个，然后又用自己的号出视频。啊，后来又用自己的号一直出视频呢，到后面呢，就有些兄弟就说，那我现在有金币，对吧？然后我反正也玩着也会破产，你还不如拿我的号出一个视频这样子啊。然后呢，渐渐的就像现在啊，用兄弟们的号出一下视频啊，这样子。所以很多人就会认为说，哎呀，你嘴巴上说自己怎么样，号用的都是别人的号出视频啊。其实现在很多兄弟们，他都是有金币的时候就会跟我说，黄波哥，我现在有金币了，你需要号你就问我，啊，你就跟我说，都是这样子。所以很多人他认为说，哎，你拿别人的号出视频，怎么样？其实我做这个东西我也赚不了钱呀。只要在 B 站有做过视频的或者怎么样，你说你几千粉丝，你能赚到什么？而且这个又是一个这个小流量的一个游戏，对吧？又没什么流量的，你能赚到多少钱？对吧？我每发一个视频，我跟你说，我每发一个视频，大概的收益在10块钱到15块钱，10块钱到15块钱，他要收20%的税啊，大概就到手啊，大概不到10块。我每发一个视频，我到手不到10块。知道吧？所以呢，然后呢，我每充一次钱啊，我得花多少，对不对？所以我做这个视频完全就是没有收益的，完全是没有收益啊，入不敷出。像很多兄弟们经常问我，他说黄波哥，你做这个视频做这么久，你能不能赚到所谓的生活费？我说其实你可以去试一下啊，然后我几个群里也很多人都自己在发视频，怎么样？其实你完全可以试一下，你觉得你发一个视频能不能赚到生活费？因为我跟你们说，我以前连自己所有收益的截图明细都发出来，你们还不相信啊？你们可以自己去试一下这个收益到底怎么样啊？不要说生活费，你就是一天你只能赚得到1-2瓶水啊，还不能买贵的水，你只能买3.5块以下的，你买4块钱的你都买不起2瓶水。所以不要认为出这个视频我又用别人的号来赚自己的钱，没有。像现在入群我也不需要你们充电，对吧？你入群也不需要充电，我要是为了赚钱，你们一充电我拿个几十你们进群就好了。
对吧？我为什么非要出一个视频才能进群呢？对吧？出一个视频我还能拿到几块钱啊！所以很多人就小人之心，你知道吧？找各种这个问题来说我怎么样。我也好久没说这个问题了，但昨天看到那张截图的时候，我就想说，真的很好笑啊！怎么现在还有人要用这样的一个？其实无所谓了，我觉得等这个游戏差不多结束，我估计这个视频也就差不多可以结束了啊。我如果没有别的游戏可以发的话，如果没有新的那个捕鱼游戏出来的话，我大概率我也不会去做这个事情啊，也不会去做这个事情。其实现在我更多的，其实我也不是劝大家不要玩了怎么样，因为该说的都已经说了。我现在最多的就是跟兄弟们聊聊天啊，所以我经常会读一下评论区的一些评论啊，然后回复一下兄弟们，就是最多的跟兄弟们有一个交流吧，啊，然后在群里跟兄弟们聊聊天。所以我这几天发朋友圈也这段时间发朋友圈也特别多。我现在我觉得其实说这个东西你不要太氪金啊，怎么样啊，说多也好像也没意义了啊，大家也都知道了，大家也都明白了这个游戏的真的，你有些如果真的停不下来的，你像今天早上才6点对吧，很多人都已经把5000的截图发在群里了，就是他在6点的时候，6点之前已经满课了，今天一天5000已经进去了啊，因为出了新的敏斗士啊什么的啊，所以该劝的都能劝，劝不住的也就劝不住了啊。好，我们把这个看看完，我们这一期就差不多结束了，已经30多分钟了。我们这个看完我们就结束，这个给我来一个大的觉醒啊，我们就做一个完美的一个结束啊。看一下这个能不能来一个披一个金色的太阳，披一个金色的太阳，我们就完美结束。你看今天其实爆率倍率都还可以，但是金币还是亏了10几个啊，金币还是亏了10几兆。所以这个觉醒漂亮。哎呀，这个是那个日食是多少倍？日食是1万，日食是1万多少？16000吗？14000啊，16000。哎呀，小丑来了，不打好像又不对。小丑来了，不打好像又不对，我们把这个小丑打了，现在结束吧。把小丑打了，现在结束。哎，打了几次5万都不给机甲，要给机甲的话，我也想看一下这个10万的金币，这个播报到底是怎么样子。都给个5万，我们把这个小丑打了吧。你这小丑出来了，你说不打，接受不了啊。别的出来倒还好，一个小丑出来，要是小丑彩蛋啊，这2个出来我没法走啊，我们就把这个小丑把它打掉啊。小丑打了，我们就好结束啊。现在是真的结束了，现在什么出来？因为现在不可能再出小丑了啊，除非出彩蛋我再继续打啊，不是彩蛋我们就结束啊。看完这个小丑就结束。小丑也给个觉醒吧，我们做一个完美的结束啊！觉醒，这个有概率觉醒啊，有大概率觉醒啊！来，觉醒！那就来财神吧，来财神，好漂亮！好，兄弟们，那我们这一期就先这样子了啊，这个觉醒肯定觉醒不了了，那我们这一期就结束吧。兄弟们记得点赞啊！我们下期见。万万亿！